诸葛说，知识从未如此性感。城是一座山，山是一座城，城头没得直路，更没得平路。房子下头有路，上头也有路，半中拦腰还有路，分分钟喊你迷了路。这座城叫重庆，魔幻又立体，导航都是个哈马屁，老是要懵逼。近年来，重庆能刷爆世界，一跃成为网红城市，多亏其坡坡坎坎的地形。要知道，母城渝中区的相对高度差就有100多米，放眼全球都市都算屌的。这里的房子没有坐北朝南的套路，全都跟着山走，跟搭积木似的堆在一起，再配上当地特产的迷雾，颇有米纳斯提里斯的魔幻气息。而夜幕降临，江枫渔火华灯璀璨，又有了赛博朋克的科幻感觉。山城的房子除了能居住办公，还兼具交通属性，什么轻轨穿明楼、楼顶跑汽车都是本地特色。此外，从动画里跑出来的洪崖洞更是担当起城市楼梯，连接山头山脚。城里正儿八经的交通设施也有意无意兼顾了游乐属性，像720度盘旋的引桥、上三层下三层的立交、一浪接一浪的公路，就连平日里用于观光的索道、电梯也能被发展成公交。总之，一出门就在过山车、海盗船、旋转椅的切换中循环往复，重庆的路子也随了这股野性，高架立交、羊肠小道错综复杂，万一下错了口子、转错了弯，轻则绕路，重则迷路。别问我眼中为何总饱含热泪，老哥，你经历过绝望吗？要想不被鬼打墙，最偷懒的办法就是找个渔舟长者，在椒盐味的上下左右、别动刀怪中轻松破解八地重庆。虽说重庆路子野、套路深，但人却是直肠子。在码头文化的熏陶下，重庆人讲的就是一个割头换颈的江湖义气和随心所欲的不拘小节。管你精英白领还是民工棒棒，都能挤在一个摊头吃小面，同个洞子炭火锅。要是夏天没有空调，热的口卡，打起光巴凳也能继续喝酒划拳。端地就是实打实的市井烟火气，而扎根重庆的袍哥会，让讲情义、接地气的重庆人又多了点匪气。有人说，到了重庆，要是没听到一星半点脏话，那绝逼是到了假重庆。的确，匪气重的重庆崽嘴里不带太阳，话都说不下去。尽管说话带把子，在重庆是现象级的存在，然而满天飞的脏话却不一定是骂人，很多时候无非是句带劲儿的口头禅，甚至是对基友爱人的昵称。毕竟重庆人个个都是行动派，真要是脾气上了头，根本不逼你，直接就开干，才不像磨磨唧唧的下江人，光打雷不下雨。匪气早已融进重庆人的血液，影响着生活中的方方面面，尤其是音乐领域。重庆 trap 放飞自我的暴脾气，张口老子社会咋的，满嘴黄赌毒，和 trap 老家亚特兰大的 Sag Life 异曲同工，重特兰大的名号也不胫而走。重庆弥漫着不可无一、不能有二的魔幻江湖气，就是那个日呗。来什么多？朝天门，哎，红江横架马连水，解放碑，哎哎。妹儿们漂亮的腿，哪里吃的安逸？长眼管排起了队，东东火锅高切，瓜味儿小心骂烂你的嘴。山城啤酒穿墙过，混里混戳要不得，都是社会上的锅，头发短的不好惹。想当个翘脚老板钱赚得快，几块的麻将都不得虚，看那重庆幺妹都长得乖，狗狗黑死人的脾气。